原标题：古代没有空调、冰箱、电风扇，怎么熬过炎炎夏日？你小看古人了，在炎热的夏天的某个夜晚突然停电了，你是不是有一种生无可恋的感觉？这时候你一定会从家里出来，像一个夜游鬼一样游荡，在没有路灯的街头，向着有光明的路口走去，试图在没有停电的街道找到一个避暑的好地方，酒吧、网吧什么的都行。找到这种地方的时候，臭汗淋漓的你首先会做的是要一杯冰镇的啤酒或饮料，然后就是在这个空调开放的公共场所里打发时间。这时候你往往会感慨，没有空调、没有冰箱，甚至连电风扇都没有的古人是怎么熬过这炎炎夏日的？这糊涂了不是你的错，但是替古人担忧就是你不对了。首先，古时候气温没有这么高，高温是工业化进程的产物，工业生产、运输工具以及家用电器的运转都会产生热量，导致全球气候变暖，臭氧层被破坏，又导致太阳的辐射令我们招架不住。1个月不做好防晒措施出门，你会变成泰国人；3个月不防晒，你会变成非洲人。另外，你怎么知道古人没有冰箱？早在战国时代，老祖宗们就已发明了原始冰箱——青铜兵剑。1977年出土于湖北随县曾侯乙墓中，由铜剑、铜否组合而成，否套置于剑内。冰剑的工作原理是依靠装在剑内的否四周的冰块，使否中的酒降温。古人冬天青梅煮酒，炎炎夏日就要喝冰镇的酒了。到了清代，宫廷普遍使用木质冰箱，当时被称作冰桶。冰桶是由青铜冰剑演变而来的，它们一般为木材，口大底小呈斗状，上面以厚木板被盖，腰部上下箍铜2轴，箱的两侧设置便于搬运的铜环，4条硬木腿足，足下安托尼格式防潮，箱内采用导热性较弱、能够隔热防潮的铅或锡为底。盖板通常为2块，其中1块固定在箱口上，另1块是火板。使用时可将火板取下，先在箱内放入冰块，然后便可以将瓜果、饮料等食物镇于冰上。箱底有小孔，可以随时排放冰水，保持箱内清洁。箱盖则交有镂空的通气孔，用于散气通风。在保鲜食物的同时，亦可借助里面排出的冷气降低室内温度，进而起到空调的作用。这种冰箱、空调两用型的器具不需要任何动力设施，绿色节能无污染，更不会因为工作而产生热量影响气候。其实在唐代时就已经有了原始的空调，皇帝在宫廷中建有专供避暑用的凉殿，殿中安装了机械传动的制冷设备。这种设备采用冷水循环的方法，用扇轮转摇产生风力，将冷气传往殿中，同时还利用机械将冷水送向屋顶，任其炎炎直下，形造水帘，激起凉气，以达到消暑之目的。这种制冷设备利用自然水冷，具有较高的降温能力，而且还很环保哦。比起冰箱、空调，古时候的电风扇就比较小儿科了。清代皇宫内有一种机械扇子，它的造型是童子手握羽毛扇，只要开动发条，羽毛扇就能上下扇动，产生徐徐凉风。也许你会问，夏天那些冰是哪里来的？冰的来源有2种，一种是天然的，古人冬天取冰柱存在地窖里，到了夏天再拿出来享用；另一种就是人造的。大约到了唐朝末期，人们在生产火药时开采出大量硝石，发现硝石溶于水会吸收大量的热，可使水降温到结冰，从此人们可以在夏天制冰了。硝石制出来的冰有点异味，不过用来做冰镇饮料或者冰箱、空调辅料，一点小缺憾无所谓了。本文来自之历史工作室原创作者
不闻之历史工作室原创作品未经许可禁止转载之历史工作室欢迎您来稿。来稿须是原创首发，谢谢参与支持，赞赏是动力，转发是鼓励。原创不容易，请多珍惜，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